我们结婚3年多了，有个女儿，本来挺幸福的日子，她非不好好过，天天和我要浪漫，折腾出了不少事儿。生完宝宝后，她的心思都在工作上，对我一点都不上心了，一点也没有以前浪漫了。我做这些就是为找回恋爱的感觉，难道这样有错吗？结婚和谈恋爱本来就是两回事儿，我现在又要工作，又要带孩子，她的要求我也尽量满足了。这样做还不够吗？现在过得特别单调乏味，我就是希望他能多陪陪我，给我一点惊喜。他现在一点都不理解我。是不是要浪漫？其实，在浪漫这个词的背后，这段婚姻究竟藏着怎样的问题呢？接下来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陈先生30岁，来自唐山，婚礼主持；女嘉宾张女士28岁，同样来自唐山，是一名职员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今天是你要来？对，因为我们结婚3年多了。嗯。结婚3年多，他什么变化都没有，还是那么天真幼稚，非常的不成熟。他总向我追求浪漫。哦，你也知道我现在非常的忙。我不知道，而且我确实不知道，我没说假话。而且他现在让我要放弃我的第二职业。啊，在和我前不久吵架的时候，他把我6年的人脉全都给我删了，我非常的生气，非常的不理解。不是，人脉怎么会删呢？就是我微信里的好友，还有我的电话什么的。真是好朋友删了一样找着你。不对，因为那些都是我这个婚庆圈里的各个婚庆公司的 boss。老板就老板，还甩个洋文，都没听明白。有啥呀？再找他们不就行了吗？如果是好朋友的话。但是你知道我怎么把人家加回来？就跟人家解释，我还不好意思说是他给删了的，手机丢了，我就特别为难的把人又给解释回来，给加回来的。哦，那就加回来不就行了吗？没事了。我就是不想让他干这份副业了，因为他的副业是婚礼主持是吗？对。我们俩还有就是稳定的一个工作吧算。然后呢，我就觉得他这份副业太影响我们的生活了，没有做到一点这个丈夫还有父亲的责任。你说说怎么没做到吧？就是我生孩子，就是做最后一次产检的时候，然后医生就告诉我说有点不对劲儿啊，说那个孩子在里边有点缺氧，就是希望早点刨出来。后来我就从8点我就给他打电话。We'll be right back.